欢迎来到国营技概补给站。今天想跟大家分享一下考中华电信需要注意的课题那第一个，我想还是带大家回顾一下，在2021年最新的10大网站安全风险说明 OWASP Top 2021那在谈这个风险之前，我们还是先来看一下中华电信近期的新闻稿，有提到台湾其实常面临到什么 DDoS。Middle Box Reflection 这些的攻击，甚至还有网络钓鱼。所以针对这几个名词，我们先来做一些理清。什么叫做 DDoS？ 透过大量恶意的流量来瘫痪目标主机。什么又叫做 Middle Box？TCP 的 Middle Box 我们又把它称为反射攻击。简单来讲，它可以透过利用防火墙的弱点，放大我的 TCP 流量到受害的电脑，形成强而有力的什么DDoS 攻击。那为什么要特别去强化这两个名词？原因是因为中华电信近期推出它的 HiNet DDoS 防护，我想这个部分也请你用什么5分的名词解释来做准备DDoS 跟 TCP 的 Middle Box。接着我们看一下网络钓鱼。什么叫网络钓鱼？骇客可以透过伪装假冒真实的网页，骗取你相关的一些机敏性资讯，例如信用卡资讯，例如你的手机，就有进一步机会去做什么伪冒交易。这就我们常见的社交工程攻击，叫 Social Engineering。简单来讲，就是利用心理学的概念去欺骗消费者。有没有？过去可能很常会收到要你购买点数，这就是一种社交工程攻击没有问题的话，我们还是回到标准来看，这里有10个标准是你要知道的。第一个叫做权限的控制失效。什么叫权限控制失效？指的是说在未授权的情况底下，你可以进入企业，那就代表你的系统其实有资安的漏洞。这里的解决方法提供给大家，你应该要提供相对应的身份验证功能例如账号密码就是一种方式。排名2叫做加密机制失效，简单来讲就是你的密码保护强度太低了、太弱，或甚至你没有透过加解密的机制。这边的解法也给大家做个参考，你可以利用官方对称或非对称加密的一些技术，或者是你去强化你的密码复杂度这两个部分都可以去解掉加密机制失效的问题。排名第3叫做 SQL 的 injection， 叫做注入式的攻击。这种方式是程式漏洞所造成的，如果没有阻挡 SQL 的语法，可能会造成违法的登入。这边的解法也提供给大家做参考。有些的网站会跟你说避免使用到特殊字元，那登入前来讲，或许也可以用一些 OTP 的验证那这个部分过去很喜欢考在名词解释或甚至选择题当中排名第4叫做不安全的设计，它其实是你应用程式设计上面的一些缺陷。解决的方式，你不应该使用非法的套件，或是没有经过资安验证的程式码排名5，我们把它叫做安全设定缺陷，通常其实会发生在云端的存取权限。原因是因为在云端我们很常都开成 open public， 那这样的一个权限就变成大家都可以使用。解法也提供给大家参考，我们在做权限的控管，应该只能开放给特定的使用者例如内部的 IT 人员、MIS 人员外部使用者不应该能够存取得到。第6，我们把它叫做危险或过旧的元件，这种通常都发生在套件的安装或是程式版本的应用，所以麻烦你，如果问到解法，请你要提到更新程式的版本，或者是汰换旧的不支援的套件这些都有办法去解掉危险或过旧元件的问题。第7，我们把它叫做认证及验证的机制失效，指的是说没有办法判定网络上用户的真实身份。那这边如果要判断真实身份，你可以透过例如人脸辨识，或者是多重认证，例如
过去来讲，有些网站会请你输入账号密码之后，再由手机做一次的验证，以确保说这个真的是你登录的吼。第八，我们把它叫做软体及资料完整性的失效，通常这会发生在供应链上的攻击。会造成整个供应链的源头的资料被破坏，这时候就没有办法做到回溯。所以，如果当你发现有攻击的时候，应该要马上断网。断网来讲，可以避免它继续延伸做攻击后。排名第九的叫做资安记录及监控失效。那这个部分来讲，顾名思义嘛，就是你的记录来讲已经损毁了。解决方式也很常考在选择题，采用 log 日志的方式去记录你存取的一些记录后。最后一个，我们把它叫做伺服器端的请求伪造。这边通常是由使用者提供的网址，那我的系统因为没有去验证使用者提供的网址，而造成的一些攻击。那我的解法必须透过什么？设立白名单。所谓的白名单，就是明确授权哪些的 IP 它是具备权限，可以合法进入企业的网络后。那我想以上的10个 OWASP Top 10 2021的一些攻击方式，给大家做个参考。那希望上述的资讯对你都有帮助吼，我们下次见。